第21题，21、22是题组，新轮做电学实验装置如右图，它在纸板 ABC 三位置放磁针，其中 AC 点离最近导线的距离皆为5公分， B 点离两导线的距离亦皆为5公分，是回答第21到第22题。第21题是问，请问你 ABC 三磁针所受的磁力大小关系为何？那我们知道这叫做电流磁效应，要用到安培右手定则。那我们看到图，这个在左手边这条导线电流由下而上，我们比出来的安培右手像这样，那么四个手指头圈圈的就是所谓的磁力线的形状，磁力线的切线方向就是磁场方向，就是 N 极的受力方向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 A 点它这里的磁场是朝下方，那么在 B 呢是朝上方，那么在 C 点呢也是朝上方，那么回到了我们的右手边留下来的时候，就变成电流是由上而下，那我们比出的安培右手像这样，那么这个时候这个电流在我们的 A 这里的磁场方向是朝上，那么在 B 这里的磁场方向也是朝上，那么在 C 这里的是朝下，我们就发现 A 跟 C 两个是相反的磁场方向，会互相抵消，而因为距离一样的关系，所以它们增加跟减少的磁场都一样，加减都一样，所以最后的结果也一样，所以 A 跟 C 的磁场大小是相同的，而 B 点这里是两个磁场相加，因为是同方向的关系，所以它的磁场最大，所以 B 的磁场最大，那么 AC 比较小，而两个 A 跟 C 会一样，所以第21题问我们说，请问你 ABC 三磁针所受磁力的大小关系为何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B 大于 A 等于 C。